是有权利的，能够来为我们下定论，而你也默默的来守护我们的选择，引领我们，带领我们去突破自我，让我们都能够谦卑自己，跟随主耶稣，因为我们相信主啊，你就是我们坚固的磐石，你的应许无论有多少，都是实在的，因为这世上没有任何人可以去夺去你所谓的美好的旨意在我们的当中。主啊，你拯救我们每一位，你赐福给我们每一位，牧养我们，扶持我们，直到永永远远。是属你的子民，我们同心来到你的面前，你掌管这全地，我们的呼求，你必睁眼看见，侧耳垂听我们。愿我们的赞美，我们的歌颂，荣耀你名，得你的喜悦。孩子祷告都是奉主耶稣的圣名求。